8月25日，张杰北京鸟巢演唱会，谢娜、赵丽颖现身支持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画面中，赵丽颖戴着棒球帽，穿着黑色衣服，耳朵上挂着珍珠耳环，看起来很低调，但是她笑得很开心。张杰唱《逆战》的时候，赵丽颖和谢娜等人一起跟着节奏摇摆，很嗨。谢娜还晒出和赵丽颖的合照，写道：“大哥二弟。”画面中，谢娜戴着渔夫帽，穿着白色衣服，长发披肩，手里拿着荧光棒，和赵丽颖贴得很近，两人都微笑着，尽显闺蜜情深。赵丽颖身材纤细，状态很好，整个人少女感满满。谢娜虽然比赵丽颖年长几岁，也是3个孩子的妈妈了，但是她保持的也很好。张杰还在台上向谢娜表白了，他称谢娜为女团队长、陈芬创始人。他说：“爱你的人现在就在台上，爱你是我最骄傲的事情。”谢娜听了之后，用手遮住脸，显得很羞涩。网友纷纷感叹：“这对夫妻太甜了吧，这是小说里才有的情节吧？他们结婚10年了，还这么恩爱，真是难能可贵。”最后也祝谢娜与赵丽颖友谊长存吧。